这次装的箱子应该是不少人的毕业箱体吧。先说一下，这是机主的需求，因为还挺典型。机主的用途是工作生产力 PR 检验，拼好无灯光，然后要求防尘散热给力，然后箱体是要放在桌子下。一开始预算是1.2个左右，后面实际一步到位到1.45。这个偏好筛选就很快了，我这边直接推荐了 PS401，然后刚好机主自己也有考虑过。首先最重要就是散热表现，车子整机满载功耗接近600瓦，算高性能配置功耗了。PS401受益短风道，加上标配了3颗高风量风扇，散热效能应该不比大哥 PA602 差。实际测试结果也确实如此。具体散热效能好到什么程度呢？盖上侧板，双烤温度不仅没有升高，甚至显卡温度还降低了，够夸张吧？但是因为风道结构、新一代显卡散热器设计以及传统风道，所以 CPU 无法避免会受到进风阶梯温差的影响。双烤情况下会有6瓦左右的性能功耗影响，而且这个基本是无解的，也就是散热上限受限于传统 ATX 机箱结构风道。未来 ProArt 如果想要进一步提升散热表现，可能就要考虑设计导风罩、独立风道了，来规避显卡跟 CPU 的互相影响。其实就是目前的 ATX 塔式结构已经不合时宜，PC 厂商是时候应该考虑调整结构了，比如 BTX 布局或者放弃传统塔式结构。首先优缺点，优点是性价比高，算华硕系机电产品里面性价比最高之一。ProArt 的设计语言低调且出众，易用易拆装设计细节好，就是非常适合搭建工作站类型主机。缺点只适合风冷配置，也就是 CPU 性能散热上限所使。显卡线长315毫米，高端卡容易限制选择。标配的前面板风扇是特规风扇，未来不好买。安装注意，配件选择符合箱体限制。官方 CPU 散热器限高160毫米，实际好像165毫米都没问题。顶部风扇可不装，要装的话，基本靠近 CPU 侧装1颗就行。半透加黑灰设定，7彩虹加50系 IDLC 可以算完美适配 PA401的风格设计，而且受益超规的散热器配置，哪怕满载情况下，显卡依旧可以保持非常安静的效果。针对生产力用户配置要特别注意的就是是否需要16G 显存版的5060 钛，以及要不要加钱上5070 钛以上级别的 N 卡。除了CUDA数量不同，多媒体编码器数量也会多1倍，所以多媒体编辑性能差挺多的，要注意。最后写了2套作业配置，包含 AMD 跟英特尔平台，方便抄作业。OK， 这次作业就到这边，我是虎哥，我们下期见。